当然是因为京都念慈庵给了我两季的酬劳。我一直都是听说啊，王祖蓝和郑恺啊私底下是好朋友啊，大家都这么说，可能到最后郑恺自己也信了啊。直到有一次啊，王祖蓝结婚，婚礼并没有邀请郑恺啊。表达一下我对二位的歉意，因为他们的婚礼我确实没有到场，因为我平时工作也很忙，拍戏跟剧组请假，剧组不给假。然后我现在想一想，如果那天剧组真的给假的话，我应该干点更有意义的事儿。你们都说郑恺在节目里面一放成名，但是作为他的兄弟，我要为他说两句话。台上一分钟，台下十年功。他红只是因为他在节目里放了一下吗？你们根本就不知道他私底下还放了多少。这个男人太不简单，像他这种完美的大鼻头加上那个大双眼皮，真的是完美。发错了。2003年，王祖蓝以一级荣誉艺术学士的身份从香港演艺学院毕业。有时候我很便宜就接一个工作，他找我的时候我还是做儿童节目。没有，那个时候我喜欢他就是因为他便宜了。但凭借超强的模仿功力，倒是让他在影视圈独树一帜，成为百变大咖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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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哇 ，Fantastic Baby。不止金星，张学友、陈奕迅啊，容嬷嬷、王祖蓝，学谁像谁，一个人就是一整出好戏。我寂寞的娃，可爱不的娃，笑死我了！你这个妖精，你笑什么？祖蓝真的太难超越了。你说你是不是看不起王祖蓝？是不是比王祖蓝高？他这个身体里呢，又有那么多和他身高那么不符合的能量。正常身高的男艺人跟我拍戏的时候呢，他们一定要这样。2月14日，王祖蓝和相恋6年的圈内女友李亚男完婚了。第二天，两位新人的结婚派对定在了他们第一次约会的地方——香港迪士尼乐园。跟我一样的身材，能够娶一个那么好的老婆。祖蓝是我最大的福气。王祖蓝早前以1亿元人民币买入翼龙湾两个单位，送给老婆李亚男。欧式风范独栋别墅，片天蓝色的喷泉泳池，别墅顶可以登上去吹风看景。对祖蓝来说还是有点难度的。好可怜的祖蓝，先走了。撕名牌的时候我就没见他赢过。王祖蓝 out。